人家跑路了，完了。哦，是的，每次也是这种样子。其实他吃的快一点点哈，他吃的比这些老人些吃的要快一点。中间这点不要空间来暂停那点。说啥？我是问他豆干好不好吃，然后他就跑了。对，帮他们加一下哈。站重点嘛，站重点啊，别挤过来点嘛。哎呀，太好玩了，太好玩了！他们这个也是开心了，过瘾喽，完蛋喽，害羞了，对哈，害羞了，害羞了。估计他以为我这样子问是在说他哈。有的瞅瞅，对，刚刚开播，刚刚开播，你要不要买？要的话，我给你安排一点点。瞅瞅，这是贵州的街边小吃。手撕豆干，听见他们说他了吗？我怎么没听见呢？说了啥？快告诉我说了啥，让我也八卦一下哈。背篓放下来吃嘛，娘娘们。你们背篓都把人挤到起了，咋个今天来嘛？全是背篓哈，他们背后全是背篓，直接舍不得放下来，怎么搞？有的瞅瞅蘸料也有哈，就吃的这种，就是现场的这种蘸料，不知道说啥听不懂哈。你是哪里的？听不懂我们贵州方言是不是？是哪里的姐妹？有没有人喜欢吃这个豆干的？哦，这些好多背篓的。背篓里面估计是装了金山银山，所以个个都不愿意放，就在那里死命的挤呀挤呀挤。可以哈，空气炸锅也可以的。好的，来了，太喜欢了，天天吃是不是？天天吃太。来给到大家上车了，赶长天对哈。锅里面他们吃的这个豆干，同款豆干哈。农家小黄豆酸烫来点的豆腐，我们抽真空给到大家打包发货，9块9包邮50片。今天买的朋友再给你们送上1包辣椒面，让大家都能够吃到同款豆干哈，来自贵州的街边小吃、民间美食。包浆豆腐在3号链接、1号链接，这个是扣胆一点、劲道一点的嘞。我们今天早上有30单的现货，姐妹们，现在拍，今天给到大家发货哈，不要来锅里面剁。你那个豆腐搓一下，先烧一下，反正烧到人哈，烧油烫到人。可以生吃吗？不可以。哪家豆干可以生吃哦？豆干都要弄熟了吃嘛，豆干都要弄熟哈，生吃的话味道不好哦。要自己带碗饭，来这里吃啊，那也不好吃哈。瞅瞅，如果家里面人多的话，买4包豆干，给你送5包辣椒面哈，就是锅里面炸的同款。2单送2包辣椒面，对，买2单送2包辣椒面，买4包送5包辣椒面哈。宿舍不能做饭，那不行哦哈。贵州兴义姐妹们，主播来自贵州黔西南兴义，是一个天天赶场的主播。哇，明天给排队哈，明天排队。来，娘娘，你背背篓要把你背篓放下来再吃哈，不然背起背篓的话，这会堵到起别人。放卡里面都可以哈，背篓可以放到里面去都是可以的。包浆豆腐有的现货。我这里没有现货，在3号链接有，可以让客服拍照给你看，姐妹。一直说没有吃饱，搞快点，是不是？好的，来，我给他们炸快点点，给他们出锅快点点，让他们吃都吃不赢哈。我跟你讲，我炸豆干的速度那可是非常非常快的咯，一般人赶不上我哈，几个人都吃不赢我的那种。优先老年人，对，优先让老年人过来吃。如果说有80、90岁的那种老年人，我就直接让他们站到前面来。拍了佳琪发货好的，邓大姐给你送上辣椒面哈。现在拍的我们今天发货，现在拍了的朋友我们今天发货，9块9包邮的豆干，来继续出锅豆腐干喽！天菩萨，这街上的人太喜欢串走了，太喜欢串跑路了。走这面哈，只能走我这边面来，这天我要炸豆腐哈，我让你们了都没得哪给你们炸豆腐嘞。你们吃起我家豆腐好吃不嘛，娘娘们？好吃，我那个买回好吃啊。哪个买回好吃哈？那个买回吃。哦哟，吃过瘾了哈，有我炸的好吃不得？
好吃。有我炸的好吃哈。走这面，走这面。